咱就是讲一般，咱就拢个电话，就是电话内个手吼，你爱定咧，吼，啊你若无就是空心弦爱紧啦吼，啊你若要定咧时吼，你出迄个小可会当伫遮，小可会当伫遮，啊这个手吼一定爱平者，吼，这个手吼，咱安尼来的时阵吼，你的手吼掌心向下。哦，向下啊，这个距离差不多一个，差不多一个迄个咱的枕头啊吼，一个拳头好，啊拳头好，啊你平行，这个拢爱平行，平行的时吼，啊你拽的时吼，你叮当是用摇叮当，哦，你唔通用干用肩胛头带咱喊，啊你叫做肩胛头对遐喊，这个腰无叮当的，你爱用这个腰用这个腰带动肩胛头，吼，爱你的身躯面。啊！你面爱看头前，面吼，你若要看头前，规个拢过你阿妈棍练无着，吼，你阿妈棍练无着，所以你着爱起来，你着是你的面看头前，直到你拽过来时，阿妈棍伊会连着，这边的时阿妈棍伊会连着，这边阿妈棍甲这个腰，直到着连着阿妈棍较腰，啊，所以你面爱向头前，安尼拽，啊，你会当出伫遮，莫出伫肩胛头。出伫肩胛头吼，你着肩胛头，即个叮当尔，啊，你会当徛伫啊，你肩胛头莫叮当，即个咱伫腰，即个腰，即个咱甩过，拽过迄边，拽过，安尼拽，你爱拽着后壁，你有感觉，咱即两后壁即两条板筋有叮当着，吼，即两个，你看即两个，吼。你爱即两个，你爱看我后，你安尼会当看着见，看着我后壁会叮当。我后壁的即个，我拽过来即边的时，即两个拳头母会走过来遮，拽过来即边，即两个拳头母爱会对过来，爱对过来。啊，你若干肩胛头，安尼拽，吼，你个肩胛头安尼拽来拽去，肩胛头安尼拽来拽去，你即两个腰，吼，即两个拳头母，你着无看伊安尼拽安尼，吼。肩头母就无拽着，啊，你就是爱拽着吼，即两个部位爱叮当着，安尼你较用遮会叮当。啊，你若干那肩胛头叮当，就是肩胛头，干那肩胛头，即两个就无叮当，就是安尼摇来摇去，即两个就干那直接无叮当着吼。所以重点就是即个大家啊手，即个重点就较简单。你若用空心弦，就是爱出力，吼，空心就爱紧，啊紧了，即个咱就是无，你会记住，你若定落来，伊是搭袂咯。你若紧出去，伊就是安尼，吼，系安尼吼，紧落，啊你若定落，伊会搁当拍落，伊会搁当，啊你若紧的当，伊就袂当拍落。他做的时候也要注意，嘿，还是不要注意。你紧的时阵就是有迄个当啊，嘿，你着不管是这个当拢较紧哦，就像摘珠仔安尼，摘互出去落，吼，咱无咧摘珠仔安尼摘嘛吼，啊你即个安尼紧咧，安尼就袂当，因为安尼紧咧时阵哦，伊的筋的经络含阴来无啥，阴来是咩来，紧咧时吼，即个咱是即个经络是夹出去，哦，所以两方面无相像，哦，伊伫。你若种定来，伊的筋是板来，啊你紧出去，迄筋是掉出去安尼吼，所以会无相像，所以有迄个效果伫的，所以即式会讲筋的效果，就是咧练你的手，咱一般拢定来，即筋出去力，吼筋出去是安尼，足轻松。你若这安尼身体叮当，伊会联动，啊袂使落来，袂肩胛头袂使放安尼落。因为你若放落，安尼你迄个时会练无着肩胛，因为你救的时阵，伫即个大家最主要，即个就是咧遇着咱的过下空这边，吼，你安尼过，即个过下空才会救着，你安尼过，才会救着遮。啊，你若规个头摇过，即个大家就救无着，即个淋巴腺就无去连着啊吼。所以即个大家就是，即个大家所有咱的阴经，就是爱手的阴经爱通安遮过。通安尼遮，所以扭伫遮，吼，扭伫遮，即边扭伫遮，这就是练着咱的阴经。手的阴经是安尼行去伫手尾，阳经安尼行去头壳，
所以咱就是讲，即个动作细过来，你嘛看遮即个动作，伊就是扭伫遮，扭伫遮。即个你来定看卖啊，你来用啊定，拢会疼。你来买咧，你啊来定，伊即个大家拢会痛着，会疼。你来定着迄条筋，你来摸，定，迄条动脉筋，拢会疼。你只要一个来扭，伊只来就较袂疼。伊只来有运动着。无地方摸落，拢会疼。有个人嘛是安尼，爱安尼扭。即式可能较毋免出足重力，免出腰，毋是即个出力，即个腰咧出力，即个腰咧出力，你会感觉足轻松咧摇尔。因为伊这就是讲有连贯你摇来摇去，伊这就固定，就是安尼摇尔。你安尼在摇，你袂感觉忝，伊嘛是继续伫遐摇。佫会足平衡，你若无袂酸疼，伊就是了掉，就是伊安尼。因为伊用腰，你摇腰，即个大家是咱的气门，咱的迄个力拢伫遐咧出，所以伊迄力咧出，伊的气力会一直出来。你安尼在摇，伊就是固定。伊的频率，最主要伊的频率会小啥？因为你在指令好伊，伊这频率就伫遐叮当啊，伫遐叮当，袂讲连伊做足紧，连伊做足慢，袂安尼。你要看老师伊的频率，佫比较长，伊就先上安尼，拢比较长。伊就是腰长啊，用腰的力，伊就是不管时，就是伫遐转来转去。即个应该较无啥迄个啦来，这第三式，因为咱今日咱来教第三式，去甲你纠正者，因为第三式的动作较济，即个动作较无啥迄个重点。你着重点抓好平均，转着腰，安尼你的迄个第三式就是伸展旋转，伸就是讲要一寸动，来甲转，因为这你做的人，毋知影你若伫做，会做足紧嗨，即个头就讲，有人头就讲，就讲伊就开始咧摇伊，安尼唔得，安尼袂使你看好势，等者我哪会一个甲你，一个教你安尼做。你的重点，即个我会讲重点，安尼听的重点，等者恁免做，恁免安怎。重点要落去思想，即个头，看头前落去。你压甲外落，你若压袂落去，你安尼做嘛无要紧。你若压会落去，尽量压甲你落去，压甲你落去天。来，你这头，咱拢先看。咱就正，向倒边洗，即个你洗的时阵，看过的时阵就先拽着阿妈棍啊，即个阿妈棍就随连着啊。来的时阵，向咱的迄个倒边杀过来，即个杀过来的时阵，咱的手换伫骹头，杀过来的时阵，才着吊着咱的筋啊，吊着咱的膀筋，无咱的打筋，打筋，即个筋架头过到咱的迄个骹。过来到骹尾的时阵，伊就慢着，慢着了是，即个向后壁，你啊看即个足重要，即个慢慢啊调，向后壁提甲你袂当提，哪甲提甲你袂当提呢？你若无提安尼时阵若后壁慢调的人，伊才会走啊安尼来，慢调的会走啊，伊伫遮走这直线起来啊，你若是无慢调的人，你身躯。提到后壁，即个平行过来，肩胛头伫骹头有平行到后面，安尼后壁来。若无的人伊安尼扭来，伊走来遮，扭来就直接插伫即个角，插伫即个角的时，你咧慢，腰咧调就有差着啦。愈有角的物件，愈练愈会得，愈会着你的经络。愈效果会愈好。你若无去搭扭着洗过，你的效果会减足济。所以你练就是讲，恁知影的人会当做好到，袂当做无要紧，你爱尽量到尾一直做，爱做到这个角度会出来，叫做一个长方形。这边较长，这边较短，就是一个长方形。一般的长方形才有角，圆的身就无角。
圆的是无角，你特别扭着你的经络，扭无甲遐到位。啊，你若有角，扭会较到位吼，所以就是安尼落扭伫遮，好，你体力，你看体力时喏，你后壁会骹只偏，你后马棍拢对，吼，啊来对了，来个膝骨，来即个角了，来甲膝骨中，膝骨中我即个头本咧看安尼过，即个头啊看边，阮等咧头洗呢，即个来的时阵，即个头看边，看后壁先你扭着即边啊，就拄扭即边，即个扭即边，扭即边了来搁起过，搁起过即边的角，起过即边，爱拄啊伫后壁，即个平行过到即个角，过到即个角体伫，你体伫的时候，你会做舒服，因为你后壁骹只偏，会变扭伫即边啊，大身即边的是扭伫即边，坐过遮的身会扭伫即边，会扭伫即边后壁骹只偏，即边骹只偏了，你甲佫慢慢啊塞头前，塞甲你这肩胛头拄啊对着你个头，对着你个头，啊你若当落尽量落愈会愈对，因为愈落即个大家会愈扭着，咱的腰部扭较会对，了时甲佫塞个中，你嘛看这落的时要塞个中你后壁即个骹只偏，伊才会紧，这后壁肌腱度较容易就扭着，即个要过来扭伫遮。因为愈小的所在愈扭袂着，愈大的所在对咧行扭袂着，这个足重要，这个要洗过足重要。洗过到中啊，来你个头壳，你头壳较佫慢慢下，你会拄啊伫咱的正头前，转头壳，较伫咱正后壁中，头壳，洗这个阿妈棍头壳，安尼佫洗过，安尼尔。其实很简单，你这方法做有出来无？做有出来无？用头前，移落，较好听。这个头壳你愈压拢着，你这个头去洗，你阿妈棍，这两个阿妈棍，甲打做，这个才是压愈落，伊这阿妈棍，伊对咱的骹只偏，这个。肩胛头会扭着，所以肩胛头就是要安尼迄落，你所以肩胛头你若挺起来，伊即个大家平行扭会着，你若放住伊就扭袂着，放弃你安尼走伊扭袂着，所以即两个一定要挺咧，即两只手挺咧走，用后壁，因为即两个体在遮，也会当惊讲倒落，你会当了盘，安来较中。你拢了一下放无落，你用头前起过，来甲佮向中，来起过，向后壁，向中转头起过，向头前，向中转头。安尼，你来看倒平嘛切啥？咱一定要有一个正平，一个倒平，因为你正平你扭的角度，甲倒平你扭的角度有，但是伫迄个角度会扭袂相像所以这头前。要走倒平，走正平的先快倒平，是过正平，正平你扭才会扭着若是向后壁，向平，这边洗头，向头前，向中，洗头，春去。你会去即只，你就像咱春风过，迄个角就出来，就拢扭着后壁，尽量摕后壁扭着，来到中摕过，你的身躯就是有那半体，你的角度会愈大愈出来，起过，向头前。
两边西头右过，向后壁，两边。哦，你来到迄有角度的所在，拢小可停一下，慢慢做。哦，你要有扭着，扭啊到，来扭啊到，安尼向头前。哦，你要好扭啊到较爽，扭啊到较爽。扭啊到，扭嘞较爽，扭嘞较爽。哦，你安尼会愈扭愈直，愈扭愈直。然后咧，向头前。啊，要起来，然后起来，哦，小想，哦，安尼一般咱拢做四个钟，你拢有捌做过。即个就是讲，迄个要到的重点，要做的重点，你来拿呢有好势，吼，啊一个啊一个，我带恁看你角度做有对无。